欢迎准时收看今天的稳操胜券哈。那之前有看节目的人都知道，今天的大涨也就是突破了所谓的平台的整理哈。那今天正式多方开始做出了表态，也就是说，老师之前在节目里面一直告诉各位在低档区、在整理区的时候，你要先去判别，目前为止这个大盘到底是属于多方的，还是属于空方的。我相信这个判别的方法很多，只要你拿出一套有办法经过长期的验证它的几率是大于90%以上的话，我认为这个所谓的理论都是合理的那如果说你没有一些正确判断大盘的一个方法，老师就直接跟你讲，均线理论里面有所谓的6日、13日跟所谓的52日的均线，只要短线上面它没有跌破6日均线的话，都可以视为一个所谓的多方的表态。那 KD 指标目前为止，只要是黄金交叉没有高于80%以上的话，它仍然是属于一个有效的范围，并不会出现所谓的高档背离的一种状态。那今天早盘一开出来如果说你熟悉严老师的开盘八法，他会告诉你，早上第一盘也就是9点到9点5分是上涨80点。这个上涨80点的意义代表什么？有人也许会把它解读什么一高压力盘这个答案的话只有对一半。一高压力盘的同时，你要去判断大涨80点，这个代表怎么样？代表多方开始正式做出了表态。所以今天尾盘的变化，它是属于一个法人盘的一个变化那目前为止，加权指数在盘中有站上8600点，跟严老师之前的预期的几乎是一致的啦。那是老师要提醒你在这个月2月的话，它是有机会会去挑战前高的位置8669点这个位置去那你准备好了没有也就是说，你之前可能跟着我们的脚步在低档布局你逢高可能会做出一个所谓的获利先了结的动作。但是目前为止在横盘整理的时候有一些股票它是属于一个个股表现既然是属于个股表现的话，你就要去努力的去判断到底哪些股票后面会大涨也许你有拿到严老师的资料五福临门的话，我相信你好好的看一次，根据严老师所教你的均线理论黄金交叉理论，包含重要的主力控盘心法你从中间都可以得到一些启示如果没有的话，那你看老师的节目老师今天节目要跟各位讲解几档股票，你要注意了我们先看到这档股票，它叫3008大立光高价股的部分，今天直接拉到一个涨停板的一个位阶那有所谓的比价效益的话，高价股的部分落在3658汉维科这档股票，甚至包含底部开始做出个翻扬的这个1565的精华，这3档所谓的高价股票，也许你在看新闻的时候，你有看到它正在做一个比价的效应，但是老师要跟你讲，多方的格局里面才会出现股昂，才会出现股后，才会出现一个比价效应。如果不是属于一个多方格局的话，这些现象它是不容易看到的那老师今天必须要跟各位讲解几档股票。我们先来看到这张股票，代号3558神准，老师还是持续的看好这张股票包含业绩题材。如果说你就短线上面来看的话，我相信均线已经开始上扬。如果说你以长线的脚步的话，周线也就是说一个大波段的行情，目前为止老师认为它正在一个整理的形态整理的形态。虽然这个长红棒有做出个表态，但是目前为止它还是属于一个过前高小拉回的一个状态。所以说这档股票，如果说你要长线布局的话麻烦请注意一下。另外一档股票，我们手中会员有的来这档股票，代号3035的智原 IC 设计的，业绩大成长，3大法人连续站在买方今天的股价你看到了很轻易的怎么样再创波段新高。那在这一段操作里面的话，我们在当中有一次我们获利先行做出了了结，但是我们目前为止，我相信每一个投资朋友们包含老师的普通特别任何级会员的话，你手中一定还有这档股票，它叫3035的智原。那当然这档股票我们是属于一个大波段的操作那我认为这些股票的话，投资朋友们你可以稍微的去做出个留意的动作。那最近的话，被动元件非常强，以一档股票来做一个例子来看一下代号2327的国巨这些股票的话，也就是说最近的被动元件它正在涨。那投资朋友们如何来观察这些股票后面会大涨的？我们今天有准备一份资料这份资料就叫五福临门
啊，如果说你直接打电话进来的话，也可以直接跟我们的助理做出一个索取的动作。你们手中如果有套牢的股票的话，今天打电话进来，老师今天一并的会帮各位处理谢谢各位的观赏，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